家好，我是迪娜，这是我们奥泰的湖北理风琴街，还有很多本土艺人。这是我们家店的2楼，也是我的画室。我很喜欢画画，我小时候经常看到我爸画画，然后慢慢我也开始喜欢去画，所以在大学我选择了装饰设计这个专业。这店里边的画都是我自己画的，包括一些装饰啊、搭配啊，都是我自己在弄。我们这家店是一个现场音乐清吧，我们有自己的乐手和乐队，偶尔我也自己会上去唱两首。我是一个比较喜欢慢生活的人，很喜欢在店里边的这种感觉和状态。阿勒泰现在很多年轻人都喜欢这种慢生活，很多来阿勒泰的游客，包括学友，也都挺喜欢到我们店里来晚上听听音乐。大家好，这是我的家，我们家是一个艺术家庭，跟我来看看吧。这位是我的父亲，爸爸。好，大家好。爸爸也是阿勒泰市艺术团的演员，他会的乐器特别多，我从小就特别崇拜他。这位是我的母亲，妈妈。大家好。我妈也是艺术团的演员，她特别喜欢唱歌，从小受到她的影响吧，因为她经常带上我去参加各种各样的演出，到现在我也特别喜欢唱歌。我哥是随爸爸，也是会很多乐器，所以大学选择了去演奏。他经常会拍一些他的作品，然后发到抖音上面。从小在这样文艺的家庭长大，感觉我很幸福，也很充足。